嗨，大家好，我是 NBA 大熊 March Bear。今天我们要来看一下的东西啊，跟 Nintendo Switch 有关系。那就是啊，我刚刚收到了电话，然后跟我说我订了这个 Game 的蓝牙装置到了，我把我的个人资讯切掉。那我们来开箱看看吧。Game 里面还有一张纸哦，这是物流的退货的单子。我觉得他其实更应该要做一点点保护，知道吗？他就这样子是薄薄的一层这样寄过来，不管今天是哪一个物流公司好了，我觉得多少还是得要做一点点保护。就算这一家物流公司获取送货很细心，还是得避免货物压到啊或怎样，我觉得这很重要。死亡，不过还好我的商品没有被压到，没有做损坏。我们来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吧。要开喽！我们看到里面首先有附送了两张贴纸，这个，然后还有这个 G， 这不知道什么东西。里面有的东西呢，这个是小架，等一下再来看小架。我们先来看最重要的本体部分，这个好像是蓝牙的接装置，跟上面印有他们的 mark。这个就是小小的本体啦，蓝牙装置的本体，还有这个看起来小小不起眼的呢，是预购到满数量的时候，就是固定那个到达一定数量的时候，它赠送的一个小小的麦克风。这小麦克风我应该是用不到了，因为我也没有在玩一些什么多人连线的游戏之类，因为我就边缘人。来看一下这个脚架好了，因为我们本体已经开完了脚架。它就只是打开往后面推，然后前面这两块拉开就可以变磁力架了。噔噔，这样还好，它都有做防滑的设计，各种防滑，脚架下面有防滑，还不错。这应该可以让我很方便携带出门。可是我觉得这个缺点是在于这里，它这里有一个轨道，而这轨道你不小心压得太进去的话，它就会卡成这样，很难收。不过还可以啦，它是为了让它中间有一个轨道可以收它中间这一根支架，所以它才做成中空的。我要抱怨这里，我刚刚都还没有压过这里，就不知道是怎样。这个好像是一开始送来的时候就有问题了，这里居然就已经是歪歪的要断要断，我完全没有压到哎。刚刚开箱到现在，这个缺点真的是，请记得再用心一点啊，这一家厂商。反正我也没有你们的赞助什么的，我要讲很实际的话。不过就算收到了赞助，我还是会讲很实际的话。我觉得我就不要那边。有些人就是 you know 不管什么样的状况就是要称赞称赞，我觉得这不能称赞。好吧，我们来看一下里面，它这里有一个说明，好像是说什么指示灯，所以就是插上主机，然后把耳机调成配对模式配对，然后再把耳机接上去。我只有这一副很可怜的耳机，所以呢就要先来做试玩，我们晚一点再来揭晓说它的试玩状况会是怎样。嗨，我测试回来了。我刚刚跑去玩了一下太古达人，我是感受不到延迟啦，我也不确定说到底是不是我的问题。可能有些高手在玩一些高速模式下可能才会感受得到，因为我本身就是不会玩的人，而且玩超爆烂。然后我也玩了一下大乱斗，我也在出招的时候是感受不太到延迟啊，我用 BSX 接起来的体验效果还不错。后来我就跑去下载了一下 YouTube， 去看一下外国的 NCC 新闻频道，去对对看嘴型。嘴型上我是觉得没有什么问题。然后后来我又去看了一下台湾的新闻台，因为我们对中文比较熟嘛。那对中文比较熟的情况下，我们在对嘴型的时候就会比较清楚，也是没有延迟的情况，所以还蛮不错。整体的体验上都还不错，除了说，它的声音的大小声，它的最大声调节起来就大概是我们耳朵听到比较舒服的音量而已。它没有像一般有些像接手机的时候，我们可以把音量调高，就是它可以转到就是我们耳朵快受不了的大小声。借此我们可以来调整每个人习惯的音量，可是它的音量可能就比较选择性比较少，你可能没办法调到说要非常嗨啊、非常震啊的感觉，就没办法。那它的产品的使用上，我觉得简单的让我有点不可置信，把它拿起来对着主机
插上去之后，它有两边，所以可以接两个耳机，就是先按住一边，按到它的灯号闪烁，然后再把耳机调整到连接模式的时候，它马上就接上去了，非常的快速，非常的好用，这一点是值得赞许的。虽然我在游玩的时候，不知道是因为平常都接手机或者是接 iPad 的关系，所以好像会有点互抢频道，所以导致说这边有点被拉短。我觉得这个可能我还要再熟悉一阵子啊，也有可能是我的 iPad 或手机的问题。这个产品真的是各方面来说我都非常的满意，除了盒子的这个脚胶，一收到它这边的脚胶就是断的，有可能是因为这一只脚架的关系，在运送途中把它给撞坏。可是我觉得不能够说什么产品的小瑕疵，包装也算在产品的一环内，因为比起同质性的产品来说，你们家的价格并没有廉价到你可以把盒子的瑕疵当成是没有的情况。我觉得你既然都要做出这么有诚意的东西，也应该把它做好，这一点让我非常的失望，否则你们的产品真的非常棒。不过我不会退货，因为我的产品使用还蛮开心，倒还 OK。 然后如果说有些朋友啊会介意说像我这样子有点纠结在这个断掉的脚胶这个点的话，可以考虑购买他们家的产品，不要买这一支支架的组合。我相信如果没有这一支支架的话，这个盒子可能就不会有受损的情况。虽然说我也无法保证说之后在使用上这边会不会有小小的瑕疵断裂之类的，可是至少我收到的情况下是除了脚架以外整个都是没有问题，没有损坏的。这个东西推荐给大家，我觉得是值得买。没办法，我每一次买产品，虽然说有的时候像模型什么的外盒不会留，可是我还是会希望外盒是完整的，收纳是 OK 的，至少可以确保里面的产品没有问题。这个东西产品是没有问题，可是它的外盒会让我奶叶到不行，超级奶叶，我现在还在奶叶，因为刚刚朋友有打电话来的时候，我刚刚跟他抱怨过一顿，让我不知所措。希望厂商可以对于盒子啊、运送啊各方面的再做更进一步的强化。你们家的产品非常好用，非常棒，可是真的要再加强啊！ Genki 有喜欢的朋友可以考虑看看购买它，它的使用真的非常简单，非常方便。而且你出门如果说在火车上面在游玩或干嘛的，怕吵到别人，直接带一只蓝牙耳机，也不用接线，就可以无声无息的享受自己爽快的游戏体验的话，这个东西非常的推，而且它还不用插电，不用插电还可以这样子接蓝牙，我觉得这是非常棒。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喽，拜拜。